今天咱们讨论一下房车里究竟需不需要淋浴。淋浴的问题是困扰着很多人的，因为淋浴的好处和坏处都非常的明显。好处就是方便，坏处就是在房车这种狭小的空间里，淋浴占的这个空间实在是太大了，因为它需要从上到下一个空间，而且不能太小。那么咱们首先从淋浴的使用场景来分析一下淋浴的必要性。那好，咱们曾经说过房车它分两个大类，一个大类是那种短期度假，在把房车开到房车营地，然后度过三五天呢，最多一个星期的这样的一个假期，一般都是在房车营地里度过的，这是房车的一种使用模式，也是大部分人的传统的使用方式。那么近些年来，好多人开创了另外一种房车的使用模式，就是把房车带到远方，用房车做环球旅行啊，或者是做比较长时间的旅行。有些人不需要在家里工作，可以远程工作，像一些软件工程师，像一些写代码的人，他不需要出现在办公室，也就是说他可以在房车里一边工作一边生活。像这种长时间在用房车来旅行或者是工作的人来说，这种方式就和营地露营有很大的不同。在非营地露营来说，淋浴可以说是一个必需品，因为房车是你的唯一的一个大本营，你是需要解决所有你的问题的，吃喝拉撒睡，所有的问题都要在这个房车里解决。那么这个时候就很多人会提出很多不同的解决办法，比如说办一个健身俱乐部的健身卡，可以在里面淋浴啊，可以找一个公共浴室啊，或者是找一个给那些长途汽车司机准备的这些付费的淋浴房啊，还有一些公共的游泳池啊，还有有的人在外面旅行个三五天，他就会在宾馆开房啊，可以用淋浴间。这些诸多的解决办法都有它的不确定性和它的不可靠性。在你有的时候在你需要进行淋浴的时候，有可能找不到这些设施，这样的话就会影响你的这个生活质量。因为你要想一个舒服的健康的一个状态的话，你是至少需要三到四天就洗一次澡的。如果你长时间不洗澡的话，实际上是非常不舒服的，你的身上就会非常的痒。所以当你需要洗澡，你却找不到上述所说的这些临时的一些解决办法的话，就非常的不方便。所以说一个独立的淋浴间，在这个非营地露营这种类型的旅行者和用户是非常非常有必要的。咱们再谈一下营地露营，其实即使在营地露营，你的卫生间你的淋浴其实还是有一定必要的。因为咱们都有类似的经历，在一个付费的这种房车营地，尤其是这种私人的房车营地，因为公用的房车营地的效果还算好，尤其这种私人的，这种老头老太太或者是这种家庭式的经营的这种房车营地，它的这个设施实际上是比较差的。我去过几次营地的这个经历都是不是太好，有几个是需要付费的，需要另付费，然后他会收钱来做洗澡的时候，还有一些呢，它的洗澡的设施呢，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简陋，有点类似于以前农村的那种室外的那种厕所一样，一个用水泥做成的这样的一个隔断，有个小斑驳的小破白帘，已经看不出来是白的了，就挡在外面，里边通常有一个用木头条做的那么一个小凳子，给你放衣服。
反正我是从来不会把我的脚啊或者是衣服啊或者是屁股坐在那个小木条上，因为你根本不知道那个小木条上曾经坐过谁或者是沾过什么东西，所以说是很不放心的。而且去洗澡，从你的车里头到走到这个洗澡是一系列的这个动作还是比较麻烦的。首先你得穿一双不怕水的拖鞋，光脚穿一双不怕水的拖鞋，你带好你的沐浴露、洗发水，带好干净的换洗的衣服，带好毛巾，这些东西你都得放在一个防水的袋子里。我走到淋浴间，淋浴间呢，整个那个房车营地我估计也就那么三四个，而且可能有一两个是坏的，这样的话有的时候就会排队，无形中你也不知道对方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洗澡的狂魔，所以你也不知道需要排多长时间。这样的话你这些这个时间你又没什么东西可做，因为你都准备好要洗澡了，所以说你只能傻乎乎的在那儿排队。终于等到你了，你进去研究半天你也不知道那个水龙头是怎么开的，因为水龙头淋浴的这个水龙头开关实在是这个设计的千奇百怪，有的是摁的，有的是摁了以后可能大约出水一分钟还得摁一下还得摁一下这种。哦，还有就是那水温的调节，有的是你得把一个东西给拽出来啊，或者是拧的啊，或者是反正好多的这个水龙头都得你都得进行一番斗争一番挣扎才能学会它是怎么用。甚至有的淋浴它水温是完全不可调节的，也就是那个水温完全取决于淋浴室的这个热水器，它的设定它是不给你调节，只有开关，这个是不便之处。还有就是刚才说的那个凳子，你是不敢怎么往上放东西的，你敢直接把这个塑料袋放在上就不错了。我大部分时间是得找一个小钩把那个塑料袋勾起来挂在墙上或者是挂在门上。淋浴的那个墙和那个门几乎你是不敢用手去碰的，因为同样你也不知道那个东西顶上沾了什么。所以说当淋浴的那个水崩到那个墙上再崩到你身上的时候，实际上你的感受不是特别好的。就像咱们住宾馆的这种感受一样，住宾馆呢你最大的这个考量就是宾馆的这个被褥啊，还有茶杯啊，或者是这些公共每个大家都在共同用的这些东西干不干净，这个就是你的考量。所以说房车营地的这个公共浴室，当然卫生的状态肯定是你考量的最多的一个因素。所以呢，如果你的房车如果你的万里有淋浴的话，你就不需要来遭这个罪，不需要考虑这些东西，因为所有的一切都是你自己的，你不需要拿拖鞋拿沐浴露拿准备东西走一段路去淋浴室，你直接在你的房车里就搞定了，所有东西都在你触手可及的地方。所以说是一个从方便程度来看，如果你的万里头有淋浴，那就是非常非常方便的一件事，这是毋庸置疑的了。那咱们谈到了两个场景，一个是非营地露营和营地露营，实际上你如果有这个淋浴的话都是非常非常方便的一件事。还有一个方面就是淋浴和这个厕所他们两个之间的结合，淋浴和厕所这两个东西要结合在一块谈。也就是说如果你有了淋浴间，那么你的厕所你的马桶自然也就有了地方放了，因为他们两个这个空间是可以共同使用的，而且他们两个的这个性质完全的重合在一起。淋浴是需要通风的，厕所也是需要通风的，所以说他们共用这样的一个空间是非常非常合理的这样的一个选择。也就是说如果你没有淋浴的话，马桶是不是也得占一个空间？好多人的选择就是把马桶当做一个装备，我会把马桶收起来，收拾在柜子底下或者是床底下，给它设计一个专门放马桶的这样的一个位置。那你用马桶的时候你就把它拿出来，然后使用马桶再把马桶放进去。
这样做的好处是你不用给马桶设计一个专门的一个空间，这样的话会节省一些空间。但是它有一个比较尴尬比较致命的一个缺点，就是你把马桶拿出来用的时候，你肯定是把马桶放在了一个开放的一个空间里，或者是你把马桶放在了这个床的前面，或者是厨房中间的过道上啊，反正是你房车里面就是一个公开的一个空间。这种情况下尴尬的点就在于，如果你出门旅行的时候，如果是夫妻两个人还好，或者是男女朋友还好，当着对方的面在这个厨房的这个过道如厕，实际上确实还是有点，即使是男女朋友，即使是夫妻，还是有一些小尴尬的。咱们先说你的这个味道、声音和这个图像全都一览无余的现场直播在你的这个伴侣前面。好，即使是好多人能克服这一点，也就算通过了。但是如果说你们出行的人之间不是夫妻关系，不是男女朋友关系，如果是父亲和女儿、儿子和妈妈，还有如果是老人和小孩这样之间的，或者是纯朋友之间的关系，不管是同性的朋友还是异性的朋友，这个动作好像都做不了。所以说你就得邀请你的这个旅行同伴回避。那房车一共就这个万一共就那么大地方，你回避到哪儿去呢？那就是肯定是要到房车外面去。冬天或者是在晚上，你把你的这个旅行伙伴从房车里赶到外面，还是有一些不方便之处的。所以说上厕所的这个空间最好还是私密一点比较好。这个时候如果你有淋浴间，那么你的马桶放在了淋浴间里，所以说淋浴间一般都是封闭的。这样的话你在淋浴间里放马桶，把淋浴间当成厕所，你的完全是封闭的这样一个空间的话，就要好的多得多。即使是夫妻，即使是男女朋友，也有一定的隐私，也有一定的彼此的这样的空间，毕竟是如厕嘛，是吧？那更不用说是妇女啊，或者是母子啊，这样的组合。所以说有这个淋浴间，它的这个好处对于上厕所来说简直是天差地别的。也就是说淋浴间这一个空间，它的功能有两个，一个是用来淋浴，之前咱们总结的是不管是营地露营还是非营地露营，对于淋浴还是有一定的需求的。所以说这个逻辑就是，如果没有淋浴间，那你肯定就没有封闭的厕所，这个厕所这个马桶肯定就会在开放的空间来使用。这种使用场景呢，只适用于夫妻和男女朋友。那么如果你的这个房车当时在设计和最初的建造的时候，这个蓝图是这么设计的话，那么这一辆房车这辈子就只能给这个男女朋友或者是夫妻两个人使用的这样的一个房车，其他的任何一个乘客的组合都不适合。那么假设你过了几年，你坐的这个房车或者你买这个房车，你想要换掉或者是要出手，因为如果你在想卖掉的时候，你的受众，你的下家，他的这个客户群体就变得非常非常的窄，你只能卖给夫妻或者是男女朋友这样的顾客。而且你的这个受众，你的这个下家的这个群体，如果说注重淋浴的话，他还是不会买你的这个。也就是换句话说，如果这个夫妻或男女朋友在乎淋浴的话，你还是卖不了，即使他们光是夫妻男女朋友也卖不了他们，因为他们在乎淋浴，因为他们想要在车里淋浴。也就是说你这个受众群又减了一半，这就是尴尬之处。那么咱们说了这么多的淋浴间的这个好处，它可以淋浴，首先哈，可以把厕所的这个封闭空间也都解决了，所以说它是一个一举两得的一个非常非常好的这样的一个设计。咱们这么看，比如说咱们住宾馆，咱们仔细观察一下宾馆的这个房间，咱不管比如说咱们去一个陌生的一个城市啊，或者是去出差啊，或者是去其他地方游玩啊，这个世界上99%的这个宾馆的房间
咱不说那种总统套房，就是标准的宾馆房间，咱们开门进去只有两样最主要的东西，一个是床，一个是卫生间，淋浴和上厕所的地方一般都是分成这两个空间。那个有床的地方呢，有可能再给你多配两个椅子，或者是一个茶几，或者是一个电视，那些东西其实都是没有必要的。如果可以简化的话，那些东西是可以没有的，但是床是不能没有的。还有一个就是淋浴，或者是洗澡盆，可以泡澡，或者是可以淋浴，还有手盆洗脸的，还有厕所。像这个淋浴、厕所，就这个卫生间，在任何一个宾馆，在任何一个这个标准间里头，它都是一个必备的。那么这里缺了什么呢？缺了厨房。那也就是说，厨房不是必须的，在这么多 99.99% 的宾馆的标间里头是没有厨房的。那咱们也就是说可以考虑必须的，在住这个方面，在房也可以引申到这个房车的这个概念里头。也就是说，这个房车如果说提供给你住这个概念的时候，实际上对于一个房车来说，你可以没有，甚至可以没有厨房，但是你不能没有淋浴和上厕所的地方。就是为什么会有人讨论，如果是淋浴是这么理所当然必须有的一个东西，那么为什么就是改 van 改房车的这些人会讨论的最多的一个话题就是要不要淋浴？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会有这样的一个对立面呢？一个讨论呢？淋浴既然这么有用，那毋庸置疑肯定得是需要的了。那为什么有这么多人还是拿出来这个话题来讨论？因为淋浴它的这个缺点也是非常明显的，占空间这个缺点非常非常明显。因为一个淋浴嘛，你得在里面能可以站起来，你又不能太小，所以说它毕竟会至少会占房车1/10到1/8这样的一个空间，所以说这些人就想把这个空间省下来，所以说就会提出，就会引发这样的讨论，有淋浴还是没有淋浴，没有淋浴这样的一个大战。其实到现在为止，咱们如果总结一下这个房车，其实至少有一半的万里头没有淋浴的。淋浴究竟难在哪儿呢？第一个就是它的这个空间实在是让人太心疼了，尤其是这个万它的空间实在是特别特别的紧张。其次呢，它的实现也不是那么容易，因为它是有需要有上水，需要有下水，还有对它的这个防水，对它这个材料的要求也是很高的。咱们先说上水，上水呢，你上水得有冷水、热水。它的阀你得控制冷水和热水的这个流量啊，还有喷头。实际上上水还好了，你在做这个厨房上水的时候，顺便就把淋浴的上水做出来就可以了。但是呢，最麻烦的实际上是它的下水。下水看似简单，但是呢非常的麻烦。因为如果你这个下水所有的水都要流走，不能流到这个房车地板上，或者是流到别处，所有的下水都要从下水道流到会水箱里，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你卫生间的这个地面要和外面的地面是平的，如果你产生了一个就是说接水的这个水槽要是高于这个外面的地面的话，那你每次进来的时候就得迈一步，会产生一个高低差是非常不方便的，因为你每次都会被绊到，或者是就产生一个不安全的一个因素。第三，你如果你的这个卫生间的接水槽呢，如果高于这个外面地面的话，如果万一你的这个下水道堵了的话，你这个水漫过来的话，就会漫到这个车里的地板上，这样的话又会造成一个安全隐患。你的车里的地板是不是防水的？是不允许有水漫到外面去的，所以说你的这个地面要低于这个普通地板，你还得低于它，你还得有一个这个斜面，把这个水引导到这个水槽里，因为你这如果没有这个斜面的话，它水就会分布在其他的地方，说不会流到这个下水道里，所以说也会造成一些味道啊，或者一些东西，所以说。底下的这块水槽是在
改房车在建造卫生间的时候是一个难题。下一个难题呢，就是这个卫生间的墙壁的这个防水。那么墙壁的防水呢，可以有很多方式，你如果想做的单纯的好看，有很多方式。比如说现在有一种材料叫微水泥，微水泥可以抹在好多木板上啊，或者是好多材料上，它可以达到防水的作用。但是微水泥嘛，它肯定会有一些看不见的这种一些细小的缝隙，当这个水就长时间的打在上面流下来，打在上面流下来，会有很多这些钛啊、碳酸镁啊、氯化镁啊，这样这些金属就会从这个水里头析出，就会粘在这个墙的这个表面，就形成水垢。如果你的这个墙如果是用微水泥这种材料做的话，那就非常非常容易粘这些水垢，就很而且很难清理。所以说你这个墙还得用专业一些的浴，比如说住宅浴室用的那些亚克力板呢，或者是塑料板呢，或者是瓷砖呢，像这种要好很多，因为他们不容易沾水垢，而且容易清理。所以说这个浴室呢，它做起来呢既占空间，而且做起来又麻烦，而且也不便宜，因为它对材料的要求也非常的高。所以这就是浴室的这样的一个缺点。所以这些做房车的人呢就会有这个讨论，那到底要不要浴室啊，怎么样怎么样。但这个实际上这个浴室对做房车来说，做房车的这个人来说，改房车的咱们这些人来说，就是一个挑战，是不容易，确实是有很多的困难需要解决，确实是有许多问题要实际的去一个一个的攻克。但是呢，如果你怕这些东西，就因为怕工程的这个难度，怕这个实现啊空间啊，还有材料啊，还有这个造价上的这些材料被把你吓退了的话，那肯定不做浴室，毕竟会容易一些，但是会影响到你日后的这个使用，尤其是你想出售这个房车的时候，有可能这个浴室就是你的房车卖不出去的一个一票否决的一个根本原因。所以说我选择了还是做一个挑战，还是来做这个浴室。好，今天对这个浴室的这个讨论，今天就谈到这儿，谢谢大家，再见。